方清仓已穷途末路，杀！啊、不要！小兰花，住手！啊、长河仙君，你历劫成功了。小兰花，跟我回家。回家。 虽然离开水云天没多久，可司命殿的生活，好像已经是几千年、几万年之前的事了。我真的做梦都想回家，我想念司命殿的花花草草，三生姑姑的唠叨，但音仙子的吵闹。我一直以为我可以平平静静的在玉京，从一个小仙女变成老仙女。 跟我回去，一切都不会变的。只要你回水云天，不管你回司命殿，还是来永泉宫，我都依你。我保证，整个水云天不会有人在欺负你。对不起，长恨仙君。起来话，花。 了杀！嗯、长恒，本君不念手足之情，对你一忍再忍。 却与东方青苍和水云天判沆瀣一气，公然叛乱，实在是罪不可恕。长行，你想反吗？ 长恒从前敬重兄君，几万年来恪守天规，为兄君马首是瞻。可历劫人世间这一劫，长恒明白了很多。直至今日，长恒才明白，在兄君眼中，母神拳拳爱子之心是怯懦，长恒挂念钟情之人是踏错。世间种种真情，在兄君眼中不过是愚昧和不堪。若是荒谬之事，便是天规。长恒反又如何？ 最先长河，公然叛乱，与越族同罪。若有见者，杀无赦。为什么要救我？你不是一直想回家？吗？ 反正反正也回不去了呀。你救了我，才是真的回不去。到底为什么？先不说这个了，你饿了吧？我去给你弄点吃的。为什因为。 尊上，尊上，走！我想跳